下次就裸体跳我陪，好吧？这不要浪费，你知道吗？这个胸肌啊，哇，好，下次我会好好学。OK， 对。我坐着闻声门，带着希望上去，原来是我梦里常出现的那个人。那个人不就是我梦里那梦里的人？我们有同样的默契。 谢谢大家，谢谢。